Hello，大家好，我是苹果妹。今天呢，要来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就是如果你用捷径换过你 App 的封面的话，接下来你点进去就再也不用先跳入捷径了。因为从今天开始呢，iPhone 都可以更新到 iOS 14.3，原因就是因为 AirPods Max 的推出。那从今天开始呢，会陆续送到许多美国的消费者手上，所以大家一定要更新到 iOS 14.3才可以跟 AirPods Max 做连线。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 iOS 14.3有哪一些更新，还有会对这个换过封面的 App 做一下测试，看一下现在打开是什么样。开始之前呢，如果你喜欢这类的 iPhone 最新资讯或者是 iPhone 教学的话，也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还有给我一个赞。那我们就开始吧。那首先呢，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更新到 iOS 14.3 嘛，那要怎么更新应该很多人都知道吧，不过我还是提一下，就是到设定里面的一般，你去找一般，然后里面有一个软体更新，点进去之后你应该就会看到它可以更新到 iOS 14.3 了。那这一次它的档案好像没有很大，所以更新还蛮快的，不过大家也不要忘记更新之前也要做一下备份哦。那更新完之后呢，我马上就来测试一下这个用捷径换过封面的 App 现在点开是什么样子。之前我已经做过很多影片教大家怎么换 App 的封面了，那个时候其实做的还蛮辛苦的，一次可能都要花三四个小时去换封面，因为你要自己去搜集图片嘛，然后又要写很多捷径去把封面换掉。那个时候最困扰的就是你换过封面之后，你点进去它会先跳入捷径再跳入那个 App， 那现在更新完之后就不会有这个动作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试看看这个换过封面的 App 点进去是什么样子。那我们现在试看看设定好了，点进去哦，还蛮滑顺的，就是直接进去了，但是上面它还是会有一个通知然后打勾的图案。那它这个横幅的通知呢已经比之前跳进捷径好很多了，那希望之后这个横幅也可以消失。然后这种换过封面的 App 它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它不会有右上角红色点点的通知，像是 LINE 这样。那这次 iOS 14.3 一样不会有右上角的红色圆点通知。那除了用捷径换封面的方式之外，我上个礼拜也做过一部影片教大家如何整批换 App 的封面。那个时候使用的 App 叫做 Moloco。那用这个 Moloco 呢，它真的方便很多，因为它里面有很多主题嘛。那你每一次下载之后呢，它就会把同一个主题的所有 App 的 icon 下载到你的桌面。那用 Moloco 下载的这个 App icon， 它跟捷径写出来的 App 是不一样的哦。而且它会直接跟你的 App 做连接，所以你就不用去捷径里面在那边写老半天。那我这边呢，也用 Moloco 下载了一批 App 的封面，我们来看一下点进去是什么样。那我们先点开设定。你有没有看到它先进到一个画面，然后再跳入设定？那这个其实就是 Moloco 它的缺点，就是它点进 App 的时候，它会先跳入黑色的画面，然后再跳入那个 App， 所以它跟捷径写出来的 App 封面是不一样的。然后它这个缺点在 iOS 14.3 之前就有了，所以你更新之后也不会做任何的改善。所以也就是说呢，现在两种换 App 封面的方式都还是有它们的缺点。用捷径写的话，缺点就是很耗时，然后你要自己去收集图片，还要写非常多的捷径，然后点进去之后它还是会有横幅的通知。另外一个缺点就是它不会有小红点的通知出现在 App 的右上角。然后用 Moloco 换 App 封面的缺点就是它点进去还是会跳进一个黑色的画面，然后再跳入那个 App。 另外一个缺点就是它没有办法选择你想要下载哪一些 App， 它一次下载就会全部下载，然后都堆积在你的桌面上面，或者是它里面下载的 App 封面没有你要的，像是 LINE 之类的。然后 Moloco 一样没有右上角的红色圆点通知，所以如果你想要换 App 封面的话，可以衡量一下要用哪一种方式。但是我自己会先推荐 Moloco， 可以先试一下，因为它要删除非常的方便。或者是你可以先用捷径试写一两个 App 的封面，看看你可不可以接受花那么多时间去设定这样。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除了不会跳进捷径之外，这一次 iOS 14.3 还有哪一些新的功能。这一次呢 ,14.3 终于开放了12 Pro 跟12 Pro Max 限定的这个 Apple Pro RAW 的功能。那这个 RAW 呢，它其实是一种相片的储存档案格式，它可以保留大量相片拍摄当下的很多资讯，让你之后要去做调整修图的时候可以更方便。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要怎么把这个功能开启。首先到你的设定，然后找到相机，然后里面有一个第一个就是格式，把它点进去，然后最下面就会看到 Apple Pro RAW， 把它打开。我们现在呢随便来拍一张照试看看。然后进到相机之后呢，你要注意一下，你还是要去做一个设定，就是你要把它往上拉，然后把它拉到最后面有一个 RAW， 它现在预设是关起来的，你要把它打开，这样它才会储存成 RAW 的档案格式。然后现在拍完进到编辑的这个画面，它里面的选项基本上都是一样的，只是在左上角它有出现一个 RAW 的这个字眼。
然后现在呢，画面上你可以看到两张照片，一张是有开启 RAW 档案格式，一张是没有的。然后两张都是用前置镜头拍的。那这样子看当然是没有什么差别啊，因为我还没有经过调整。然后接下来呢，我用编辑里面的自动修正的方式去调整这个照片，马上就可以看出非常大的差异。用 RAW 储存的这个照片，因为它保留更多的细节，所以它可以去调整的空间非常的大。反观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普通的档案格式，它调整之后一样是有点过曝的情况，然后我的头发的光泽是非常糟糕的，看起来发质很差。如果没有开启 RAW 的话，它的照片基本上就是那个样子，不太能去动它的光线或者是对比之类的。所以这样看起来真的有用 RAW 储存的话，后置起来真的差非常的多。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赶快去下载 iOS 14.3 来玩玩看。然后除了相机的 Apple Pro RAW 之外呢，这一次还推出了 Fitness Plus， 就是苹果自己推出的这个线上运动课程服务，那它是要付费的。那它价格呢是$10一个月，或者是它也会包含在 Apple One 的服务里面。然后另外一个新功能呢，就是 AirPods Max， 这也是这一次更新的主要原因。也就是这一次 AirPods Max 它所有的新功能都会在这一次的更新加到你的手机里面，只是台湾好像没有那么快可以拿得到吧，因为昨天开卖之后马上那个收货日期就跳到明年的2月了，所以台湾要多久可以拿到真的不知道。好的，那以上就是这一次 iOS 14.3 主要的更新项目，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下载玩玩看。那我看现在已经有人在问说这一次 14.3 它的耗电状况是怎样，但是因为我现在也才用几个小时，所以我不太确定它耗电是不是有改善。那如果你想要知道我 iOS 14.3 使用一阵子的情况，像是掉电的情形啊，或是任何灾情的话，可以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我的账号是 AppleMan123， 我在里面更新我手机使用的情形。那我们今天内容就到这边，最后呢也不要忘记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叮当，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